太子妃，谁爱当谁当去。哎，就你。逃婚？刚接圣上下的职位。你是谁啊？我们公子。初来乍到。寻亲未果。我云千羽要让全天下人都知道，我就是个不着四六的野丫头，当不了什么太子妃，先花光太子的钱。丫的，敢劫当朝御史？哪来的野丫头？好大的胆子！老板，找俩美男给我喝酒。小丫头，有人砸场子。云相，当朝退婚，皇上震怒。你说什么？丞相府上上下下100多口人，全都死光了，都传是宫里那位干的。父皇，儿臣迎娶云千羽，为的是堵住这悠悠众祸。你到底哪句话是真的？相府之难，我并不知晓。我不信。